是就是你可以吃猪脚。我又不是猪。不是，我希望你的脚好快一点。还好的，好，要注意安全哦，拜拜。Hello。这个吗？这个对。还有一个啊。啊啊！红脸的关公战长沙，黄脸的典韦，白脸的曹操，黑脸的张飞。新清唱注定只能是翻车吗？张碧晨随口的清唱，周围的人都沉静了。他摊开双手，他垂着头，他从来看不到这周遭。这空灵的歌声一开口，满满的都是故事。周深只是简单的试了一下麦，却惊艳了所有的观众。这哪里是周深在唱歌呀，这分明是海妖上岸了好吧。临时被要求清唱，那真的是简简单单的。会不会是我被鬼迷心窍了，敷衍了太多，你怎么不难过，要你亲口说，别只剩沉默。哇，或许你早就回答了我。救命，这还是我听过的网红歌吗？林志炫随口一唱，我的嘴久久没有合上。我不是因为你，我不会解释爱可以从天堂之人与地狱，这代价用一辈子换不起。这妥妥的开口脆呀，可是说来就来，实力强可真的是可以为所欲为啊。萧敬腾临时跟观众互动，清唱实力也是满分。回忆过去，痛苦的死亡无聊，为何你看来拨动我心跳。这就是实力歌手，有没有伴奏都是一样的。张学友一开口，那就是无法超越的经典。我的人我已不再拥有，一千个伤心的理由，一千个伤心的理由，最后我的爱情在故事里慢慢沉。去听他的演唱会太亏了吧，跟在家里听 CD 一样。好了，今天的节目就到这里，我们下期再见。搞错了，再来。我的爱像尘埃，生活在边缘地带。哇哦！哎，听得我都想给对方扣分了。扣吧。舒服。我的爱像尘埃，生活在边缘地带。哇哦！偶遇夜的星啊，藏得了聚光体，只顾。苍蝇。
开，就像蝴蝶飞不过沧海，没有人忍心。我不会唱稻谷，我就会和你撑伞拥我入怀中，一字一句誓言多深重，你眼中有柔情万种。然后怎么唱我就不知道了。噩梦好笑あの交差点でみんながもし好きをしてもしあの街の真ん中で手をつないで空を見上げたらもしもあの街のどこかでチャンスがつかみたいのなら好きをしてもしあの街の街